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讲这个男士长衫的制作。那么这个纸样呢，在我店里面一共是两个版型，一个是成年男士版，一个是男童版。其实他们都是一样的，制作方法是一样的，所以我合在一起就讲呢，他们只有这个尺寸上的不同。好，先我们的纸样一共有九张纸样，目前你看到的是八张纸样，这八张纸样是都是用表布剪裁的，所以我放在一起了。从左到右，一个是他们都是正面向上啊，一个是从右从左到右，一个是那个剪一片的前后片，那最右边呢是左前片和后片的连在一起的这个纸样，也是剪一片。那么你看到在最左片和最右片我都有打一个绿色的圆圈，那表示它同样要剪，按照这个版这个纸样剪裁，各剪裁一片是里布，一模一样的，各剪裁里布和表布各剪裁一片。在左右片的中间呢，我们从下往上讲，下面这一片只剪裁一片，这一片是大金片啊。表布剪裁一片，然后中间的这个像 Z 字形的这个呢，我有写有红色的字体标注是wrong side up， 那么你剪裁的时候是要把面料的那个反面朝上剪裁一片，然后在它紧接着上面靠左的地方呢是一个两片，也就是剪裁一对领片，这是领片，然后再上去呢横着的是也是剪裁两片，这个是在里部的部分要做的袖口的接片，这个接片呢是剪裁一对，也是用表布来剪裁，但它是跟里部缝合在一起，然后最上面这块小的方形呢是我们的那个口袋的带布啊，剪裁一片就可以了。然后在最中间的最右侧这条长条的呢，是我们的那个大襟的贴面，在侧缝上的贴面，它也是一个反面向上，我用英文也标注了是 wrong side up， 反面向上，并且在上面有标注上和下，那么你这个上下不要搞错方向的 ，OK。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是第九个纸样，它是反面向上进行剪裁的，它是我们的大襟的里部那我们刚才之前讲的大襟的两个贴边，一个在大襟处的贴边，一个在侧缝处的贴边，将会就和这个里部缝合在一起，来共同作为里部的这个大襟的这一整片。OK。接下来第一步我们就是把我们的表布和里布按照之前讲的这个纸样的要求来剪裁出它对应的裁片出来进行缝纫。我们所有的裁片剪裁出来了之后呢，都要如图所示的把它的边缘部分进行锁边啊，锁边了之后我们再进行缝合。那么在视频当中大家看到的这个是大襟的里部，它一共有三个部分构成，一个是大襟处的贴边，一个是大襟处侧缝的贴边，还有一个就是大襟的里部。那么我们先沿绿色线把这个侧缝和大襟里部正面向它们的正面相对进行缝合，然后呢再把大襟处开襟处的这个Z 字形的这块里部再和已经缝合好后的这个下面的这半片里部进行缝合，就是沿粉色线缝合。 OK。在缝合的时候缝合这个侧缝处的这个贴边的时候，也大家还是一定要注意一下它的这个上下啊，千万不要搞反了。好，接下来我们将这个已经锁好边的袖口的接片与这个右前片的里部在黄线处进行缝合啊，也是正面相对进行缝合。然后我们将这个左前片的里部在袖口处也和袖口接片进行缝合，沿着这个淡绿色的这根线啊。现在大家看到的是表布的
右前片和左前片啊，把它铺在一起了。那么在粉红色圈圈标注的地方呢，是我们的贴带。那贴带很简单，就是把贴带带口的地方三折以后，我们把这个缝缝折进去之后，直接将它缝在这个如图所在的这个位置，也就是在腰线左右了。然后大家注意，现在看到的图片是都是正面向上的啊。我们的这个底襟长衫的这个底襟这个地方，也就是上口袋的这半片布，我们的底襟是要稍短于左片的啊，不要搞错了。然后我们把这个右侧的这个右前片去掉，然后把这个大襟放上去，如图这样排列。然后也是正面向上的，然后将这两大襟和这个左前片正面相对沿绿色线处进行缝合，然后缝合好了之后，用熨斗把这个缝缝分缝烫开烫平。好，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大襟已经与这个左片左前片缝合了。那么我们现在把右半片的呢，然后在绿色线处，在后片绿色线的地方与左片的后半片进行缝合，也是面料正面相对进行缝合。缝合后之后，注意要熨烫开分缝烫开这个缝合部位，并且熨烫平整。接下来我们来处理里部，也是一样的啊，和表部是一样的。先把大襟与左侧片进行缝合，那么也是在绿色线处缝合，注意是正面相对。那么缝合好这里之后，我们再缝合它的后片的中线，在粉红色线的地方也是正面相对进行缝合。缝合好了之后呢，注意也要分缝烫开你的缝缝，并且熨烫平整，将整个面料。好，上面两部这样处理之后，我们就分别得到了主体部分的表部和里部。然后我们开始缝合，将表部和里部进行缝合了。好，如图所示，我们把表部正面向上整理平整，像这样子来铺在这个操作台上。然后我们把里部将其正面与表部正面相对，这样附在表部上面，然后对齐各个位置，然后缝合这个红色线标出的部位，也就是前后片的从岔口到底边然后如果你不做包边的话嘛，那么你在这个时候也要把袖口袖口画了红线的地方，也就是它的边缘部分袖口部分进行缝合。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是把这个大家在图片上看到的我们的后片部分把它从领口开襟处的地方在前片的那个表部和里部中间，把这个整个后片给它塞到前片里面去，并对齐它的那个底边的两角，对齐底边。大家可以看到，顺着红色的箭头方向，把这个后片塞入这个前片的里部和表部的里面去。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整理平整之后就可以看到，它实际上就是两层的表部在上，然后两层里部在上，两层表部在下。从现在这个画面，我们可以在它的那个黄色箭头处就可以比较清楚的看到，它实际上现在就是相当于里部折叠好了之后放在表部的上面的一件整件的衣服，等于是这样子的。然后我们把它整理好了之后，我们在红色线的地方，也就是从袖口到腋下，再从腋下到岔口边缘的地方把这个左侧缝全部缝合。这个时候它是四层连在一起缝合的，也就是上面两层是里部，下面两层是表部，整理平整，对齐剪口进行缝合。如视频所示我把这个上两层的里部和下两层的里部在领口处
我把它撑开，这样子大家可能就比较能够客观形象的看到这两层布是怎么垒在一起的啊，就千万不要搞错了。那么这个蓝色箭头所指的底边，也就是我们这个把这个后片夹入这个前片的表部和里部中间啊，是夹到这个一直要夹到这个底边的啊，基本上你通过靠侧面的剪口来对齐位置啊。那么我们现在来缝合右侧的袖底边和侧缝至开叉处。那么现在绿色箭头所指出来的是我们的里部的大襟，我们要把它先翻开，我们现在是不处理它的，所以我们把它翻开。那么因为那个表部的大襟呢，它是压在下面的，你现在看不到，但是它实际上也是跟这个里部的大襟一样的，也是翻开的啊。我们在这个时候是这一步骤是不会处理它的，所以我们把它翻到一边来不处理。然后蓝色箭头和粉色箭头分别就是我们的这个底襟部分的。OK， 只是指出来给大家看。我们现在要缝合的就是你整理右侧的这个袖子，那么你一共在袖口，你就会很明显的袖底边，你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它实际上就是四层面料，上面两层是里布，下面两层是表布。那么你整理它，你就只整理这四层面料，一直整理到这个侧缝的到岔口的这个地方，也就是说实际上底襟的一部分，底襟的一部分也是会整理到这里来的。等于从腋下开始啊，这四层面料分别就是底襟的从腋下到岔口，然后里部的后片的从腋下到岔口，然后表部的后片的从腋下到岔口，然后表部底襟的从腋下到岔口，在这个侧缝部位是这四片进行缝合。好，它的右侧缝的这个底袖底到侧缝到岔口这个地方，我们缝合好四层缝合好了之后呢，如图所示，我们要缝合的是两片底襟，它从岔口开始一直到底边，我们会让它们继续缝合下去啊，就是跳开它的后片的岔口了，因为那边我们已经之前已经缝合了，所以说现在唯一我们需要再继续往下进行缝合的就是这如图所示的黄线和红线部分，也就是我们的底襟的从岔口直口到底边，然后以及它们分各自的底边，我们这样子从让它们正面对正面进行缝合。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右侧的袖子包括它的底襟以及它的后片整个部分就全部把它包到如黄色箭头所指的一样的，把它包到这个里部的大襟和表部的大襟里面去，像包饺子一样给它包起来了，塞进去包好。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再将里部的大襟和表部的大襟再进行剪口处的对齐整理平整之后，我们沿黄色线将这个大襟从岔口开始一直缝合到这个前中线的这个直点完成了这个步骤之后，我们就可以把刚才全部塞进去的这些所有的部分从领口处我们没有缝合呀，从领口处全部把它翻出来，这样子我们就最终把正面全部都翻出来。好，这就是我们把这个整个这个长衫的正面翻出来之后的样子。然后我们用手针再把这个沿绿色的线把这个底襟的边缘部分再进行缝合。那缝合之前你可以先用这个熨斗把它的缝缝烫平整了之后，再来用手针来用长针缝来缝这个是很简单的一个步骤但是一定要缝得很平整如图所示，我们现在开始来做领子。那么这个领片，男士的领片相对会更简单简洁一些，那么也就是让领片的正面相对，然后沿这个绿色线缝合一圈因为我们这个是直接做里布是双面光里布嘛，
所以说我们底边的地方其实不会做太多的处理，因为最后就是夹在上面就可以了。沿绿色线缝合好了之后呢，在弯角的地方，也就是蓝色曲线的地方呢，打剪角剪口啊，让到时候翻过来的话，这边不会有布料起皱啊，你可以修剪这个缝缝，修的短一些，不要让它太多，可能会显得更厚。那么在这一步的话，我们在进行缝合的时候，我们的领面一般是会要附衬附束支衬。那么但是对于男士的旗袍来说，这个衬啊，你可能用软的布衬会更好一些，因为女士的旗袍你用硬的束支衬的话，它因为就强调个型嘛，男士的话可能要更强调这个穿着的实用与舒适。所以我个人是喜欢就是剪这个领片布的时候，特别是用棉麻面料剪的时候，我就直接剪三层，那中间多一层夹着，我就把它作为这个它的软衬了，作为里衬，我就等于是三层布，我觉得作为这个立领就足够了。特别你如果是做的童装款的话，就男童款的话，你把领子弄得很硬的，小朋友穿上也不会不大舒服的啊。所以说你如果是选择当然我觉得这个不大适合选择丝绸的面料来做，可能会丝绸的面料就会有点矫情，就看你自己了。当然你一定要用丝绸面料来做的话，那你一定是要附束支撑的，不然你这个形状肯定是就是一塌糊涂了，这个领肯定是穿一穿立刻就跟腌菜一样的啊。但是你如果平常穿着啊，包括很多场合其实都可以用棉麻，像这种比较厚的棉麻的话，定型效果其实也是比较好的啊。然后我们把这个立领的正面翻过来啊，熨烫平整。熨的时候我们在那个烫馒头上烫，熨烫这样子要烫一点点弧度出来，不要给它直接烫成一个平平整整的，要尽量稍微有一点点弧度啊。接下来就是我们把这个已经做好的立领，让它的领面的正面与这个领圈衣身的这个正面对齐领圈，然后沿缝红线缝合一圈。缝合领圈的时候，先对齐两侧的端点，那另还有这个后中线的这个剪口处啊，三点对齐之后，你就可以缝合出一个比较完美的一个领圈了。然后我们缝合好之后，再将这个里部的领圈部分用手针把这个缝缝折进去，然后用手针将它缝合到之前这个上在表布上的时候的这个缝线上面，把这个缝线遮住，然后用手针再缝一圈，把这个里部上去。男士的长衫一般会讲究低调一点，然后一般会用同色的就是同表布来制作它的盘扣，一般也都是做一字扣。这个教程不涉及工艺，所以我就不在这里讲怎么制作这个盘扣了啊。有兴趣的朋友应该可以看到知道我这个其他教程里面专门讲工艺的里面有讲怎么制作盘扣。上扣完毕之后呢，我们在两侧的岔口要记得打套结，那么你在离开岔口一到两厘米的地方打套结，防止在日常穿着中将这个岔口撕开，那么这是一个必要的实用的一个功能的工艺，所以一定要做。那么就是如右下角的这个图片的一样来打，比较简单。我个人更喜欢就是使用打套结这种方式，而不是丛指缝。丛指缝的装饰性更强一些啊。接下来就是整烫的啊，我们把底边各个边角部分啊，还有领口，还有袖口啊，袖口我们的贴边采用不同颜色的这个配色的接袖袖片来做的话，你一定把它翻出来啊，熨烫平整啊。我们现在这个长衫就完成了，小朋友，而且这个长衫穿上了之后，就是其实是适合日常穿着的，因为它的
开的比较的大一点的，然后小朋友穿着打拳啊什么的都没有问题。然后的话，如果按照比较经典的穿着的话，它外面可能会配马甲或者是马褂啊，都有的啊。这个马甲和马褂的质量和教程呢，我后期有空也会出来。好，感谢大家，我是 Elaine， 希望在未来和大家能够有更多的机会进行这个缝纫的交流。好，谢谢大家对 Studio 82的关注，再见。